医生，医生，他怎么样了？我们已经尽力了，病人有点特殊，需要转院。你是他的家属吗？如果是他的家属的话，请你现在拿着这个单子，赶快下去办个手续。不是，我去。哎。 石梦，你能听见我说话吗？是吗？你能听见我说话吗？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我不是故意让你不开心的，我我一直都没有告诉你，可是我现在说还来得及吗？你清醒，我告诉你，你清醒，石吗？原来不是你啊！吓死我了。 星星，行行我告诉你，你醒一醒，我喜欢你，我喜欢你，我一直喜欢的都是你，从来都是你。可是我现在说你能听得到吗？你醒一醒，那天晚上我拒绝了你，可是我不是真心的。 我也很难过，但是我不是故意的。我喜欢你呀、啊，你起，老直接回答我一对不起。这一刻，全世界都。 你这车开的不是好好的吗？还骗我说出车祸，还联合郝英就一起骗我。自行车也算车吧？反正我以后再也不会相信你了。哎呀，手疼。哪儿疼呀？是没包扎好？要不要再回趟医院啊？这样就不疼。 那你现在带我去哪儿？回家。回家。<laughs> 你这样不累吗？这样安全。嗯。谨防你逃跑。可是这样我们怎么吃饭呀？你喂我呗。嗯。啊。啊。嗯，温度现在刚刚好。嗯 嗯，温度现在刚刚好。继续。我是小狗吗？你一直这么牵着我，你是怕我跑吗？但是我我不会跑呀。但是你是个小骗子，我就要拉着你。继续。嗯 你还去洗澡吗？我不洗。啊。那你进来睡觉。啊！我我还没准备好呢。准备什么？傻。